大家好，我是 Rona 老师。大家好，我是嘉宇老师。又来到了格局的时间哦，今天要介绍的格局比较特别，我就先不剧透，请嘉宇老师来介绍一下。好，今天的格局名字叫做日月照地。这个日呢，指的是太阳星，月呢，指的是太阴星。那这两颗星呢，必须在同一个宫位里面。日月同宫呢，会在这个命盘上面的丑位跟未位上。在未位的日月呢，太阳是在旺位；但在丑位的日月呢，太阳在落陷位。那一般人都会认为格局呢，说的都一定说是命宫这个宫位。可是呢，如果命坐日月的人呢，他个性上呢，会出现一下太阳一下月亮的两种不同的想法。那尤其是在落陷位的日月，这个时候呢，太阳是在不亮的位置上面，那太阴呢是在旺位，可是呢太阴的亮度呢是来自于太阳。那双星组合的时候呢，还是以前面的这个星耀为主，因此呢这个人的个性会出现一下子太阳一下子又月亮，那这样会让人家感觉你是一个很表里不一的一个人。那在古人的这个儒家教育的社会体形态之下呢，就不喜欢表里不一的人，所以呢，这边指的日月同宫呢，就不会是在命宫里哦。好，来我们看一下下面的这个注解。下面注解写的是呢，日月临田宅，是也喜居木库。日月同宫呢，要在田宅宫，所以这个格局的组合呢，要在田宅宫才算哦。喜居木库的意思是说呢，喜欢在命盘上面的四墓地，也是所谓的四库地上面哈。那命盘上面的木库位呢，是这个辰戌丑位这四个位置，而日月同宫呢，只会在丑位跟未位的位置上面。但是最后一句他写的是喜居木库，喜欢在木库位内啊，让人家会觉得说，那应该是不是辰位跟戌位日月对拱的这个太阳跟太阴的对面宫位也算是日月照壁呢？好，其实呢这个格局说的是丑位跟未位太阳太阴同宫才算是日月照壁哦，并且必须要在田宅宫才算数。日月同宫呢，除了代表自己的居住房子呢能在高地，而且呢这也代表说你有身份有地位。如其他煞星在三方之内的话呢，它也算是个聚财纳气的好风水。好，那这个连带延伸的含义也代表说呢，可能会有两个房子的意思，或者是呢两个家的意思，或者是两个住所啦，更甚至于衍生出可能会有金屋藏娇的这个意思在里面。因为会有白天一个家，晚上一个家，在古代来说呢，能有两个房子，或者是两个住所，或者是金屋藏娇，也代表说这个男人呢事业有成，有能力，有身份地位，所以在古代来说呢，它是一个不错的格局。但是呢不能逢煞，逢煞除了在风水上会有问题之外呢，田宅宫呢也是我们财库的宫位，那逢煞的话呢，财库上面会有破洞，因此呢就会有破财的机会。如果呢命盘上面不小心又组合到这个犯官飞的这个条件严重的话呢，这两个家可能就是牢狱之灾哦。因此呢好的格局呢要组合到相对应的条件，最好是化禄或者是化权。那化禄呢原本是没有多出来的给你，那有机会呢就是会有多出来的房产。化权呢有掌控主双控制的意思，因为呢你要掌控自己的这个房子或者是财库，这样子也才会比较有机会哦。所以今天介绍的日月照壁格是不是很有别于以往我们其他介绍的格局呢？最后呢不忘了就是再提醒大家，日月照壁其实是要运线走到比较算，本命盘不太算，本命盘只能说你应该有一个还蛮不错和乐的家庭。好，那今天格局呢我们就介绍到这边了，喜欢的朋友帮我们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咯，拜拜拜拜。